高山流水应该是中国最著名的古琴曲。那么它讲述的是春秋时期俞伯牙、钟子期通过古琴结为知音，成为朋友的故事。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讲讲这个中国历史上最重要的古琴大家俞伯牙学琴的故事。其实高山流水这个琴曲有两种说法。一种呢，说是俞伯牙弹给钟子期听的时候弹的就是高山流水。另外呢，这个曲子说是俞伯牙学琴的时候自己创作的。相传呢，俞伯牙跟老师学琴3年，弹琴的技巧都掌握了，但是呢，总是觉得味道不对，不入味，所以非常烦恼。于是呢，他就找老师了，说：“怎么办？”老师就说了：“你不要着急，我还有个老师叫方子春，现在正在东海之中。我可以带你一起去拜见他，请教他，或许呢，经过他的点拨，你就能豁然开朗。”于是俞伯牙很高兴收拾行李，跟着老师一起来到了蓬莱山。蓬莱山就是传说当中神仙们住的地方。那么来到那个地方之后呢，他老师特逗：“我先走一会儿，你呢慢慢在这儿练琴，我呢马上去把方子春把你师祖找来。”结果呢，俞伯牙的老师一走就是好几天，完全没有任何的音讯。那俞伯牙没办法，只能一个人留在荒岛之上。没事的时候呢，弹弹古琴，眺望四周的风景。每一天都处在宁静的山林当中，欣赏蓬莱的美景。一边呢走到海边，聆听海浪拍打礁石的声音。看着看着，听着听着，想着想着顿时心胸开阔了，情不自禁拿起了古琴，顺着大自然的节奏韵律，弹奏出了最流畅美妙的旋律。俞伯牙后来就想明白了，就是老师带他到这儿来的目的根本不是等什么方子春，而是什么？要让他身处于宏大的自然当中，要把古琴的演奏、它的技巧、它的情感和真正的天地自然结合在一起。于是呢，俞伯牙乘兴而作，写出了千古的名作《高山流水》。那么听了上面的故事，其实大家都知道了，高山流水在中国传统文化占的位置了。因为它不但描写了山川大海，还讲述了什么？讲述友谊，讲述知音，讲述自然，讲述中国古人对宇宙的理解。这就是中国传统文化的音乐表达。